欢迎回到新闻现场，看到这是国际知名艺术家李珍。十多年前，他用本名李正富，我们看到他创作的大型雕塑《细雨浓情》，好参加甄选，而且获得首奖，他就把它捐出来，作为是景观艺术。没想到两年前，这个停车场呢改建成商场，结果现在这座大型的雕塑作品就被移动放在角落。好，当他知道之后，他认为相关单位对艺术品的处置呢很粗糙。这里原本是一座停车场，但两年前台东市府把它开发成商场之后，原本放在这儿的李珍老师他的大型雕塑作品跑到哪去了？我们带你去找。这里是台东市的文心保管场，我们在这里找到李珍老师的雕塑作品。细雨浓情的作品就被放在保管场的最角落。男人女人并肩而坐，其中女性的怀里还抱着一个小孩。这个超过一层楼高的大型雕塑作品《细雨浓情》从停车场被搬到了汽车保管场，一放就是两年的时间。事件这个本身，我觉得这样的处理方式是非常的粗糙，非常的不尊重艺术工作者。享誉国际的雕塑家李珍融合东方佛学、道家和西方雕塑简约风格创作的雕塑作品，曾在台北、美国、新加坡和威尼斯展出，获得瞩目。不过十多年前，李珍的这个雕塑作品获得甄选首奖，后来作为停车场的景观艺术却被转移放到保管场，这个过渡时期太尴尬。作品的贵或便宜是该怎么处理？不是这样，是你事件本身就非常的不应该。李老师所做的雕塑品是有他一些相关的精神，必须要能够跟周边的这些景观来做一个搭配才能够放置。我们未来也会邀相关的专家学者来做一个评估。尽管这个大型雕塑作品价值不菲，不过艺术无价。看着昔日作品被放在保管场角落，风吹雨淋日晒，隔着围墙和铁丝看过去，更有种淡淡的哀愁。李珍呼吁所有的艺术品都不应该被粗糙处置，任意对待。中天新闻王一超、张俊栋台中采访报道。